我们今天不带我老公玩，他要出去上班，我要出去上班了。然后跟饺子出去郊游啦，我们要吃下午茶，我们要拍照片，要带大家去一个咖啡厅，然后喝点东西。哎，我的饺子呢？饺子去哪了？我来，开始。上面好像是那个什么桂花，然后这个是玫瑰花，你这个是啥 ？Tomatoes。哦，我能先喝吗？好喝哎，怎么样？
那空间呢又很大，而且收纳空间又很多，我觉得很适合宝妈。到家啦，我们要去吃饭咯，带你们去吃好吃的，走。最后一个土豆啊，我要尝一口。来吧，接着接着来，宝贝，你过来，你嘴来，你把嘴过来，人不用过来。咬啊，咬啊，咬啊！我本人想留那一口我吃，哎呀，可能不是亲生的。今天分享就到这么多啦，感谢大家的日更中的陪伴，记得点赞哦。